大家好，我是小妮呀。现在呢，我去接腊月，慧慧呢把腊月送过来了。我看一下她在哪里。她说她到这里来了。不见了。刚刚到這了呀。咦，幾時開個諗車？哇！你收真係收好多了。哦。幾時攞個諗？我哋冇攞。哦。月月。我的收成个这样了。哦，好瘦啊，骨头都见了。啊，你那晚上连夜帮他洗了澡，然后他已经好，已经全部干净了。不要弄得地上很脏。已经很香了，这个已经死了的。很多跳蚤吗？没，是很多啊。昨天晚上我连夜帮他洗。妈呀！然后我现在都看不见，我眼睛看不见。你看，我昨天晚上帮他洗的还是有。对，我一会儿给他上个药。你上药不行，太多单上药不行的。上药不行，那要洗吗？对，你用吹风筒帮他吹。哦。那笼子我先拿着啊，到时候我再拿给你。指甲又长，拿起头拿，你看，耶，收呢？啊，带回去捉老鼠。我家感觉有个老鼠。他懂抓。不知道，那起码有个猫在那里。chật túi先cảm ơn。瘦了。我養都買有屋企。焗mèo靚mà giờ mèo xa mà giờ chẳng có cô biết mài rồi hầm xí lầm cấp nó xui ok dầu đi nhỉ bi nó phản cái nên là phản hay mèo xa được chả à mèo xa thì mà giờ nếu kiểu ô xin rồi 我家里还有2、3个等待领养的，搬买搬送的都。哎呀，個即時送好難送嘅啫，你們送又買nắp， giờ bà mua nó kia nha。買nắp，như rồi mà má con bye bye rồi bò， đâu có nghe mà má con đợi thầy nè。现在呢，我就把腊月给带回去。家里什么都没有，猫砂没有，猫粮没有。昨天晚上匆匆在网上面买，没想到他今天那么快就送过来。腊月看不见，可能也忘记这里了，有点慌啊。来，出来。因为慧慧是突然说不想养腊月了，让我找领养人。我家里什么都没准备哦，没有猫粮，没有猫砂，啥都没给这个家伙准备。还有他现在很多的跳蚤要帮他处理，不知道他还记得他在这里生活过不咯？啊，还记得这里不？出来了，好多跳蚤。慧慧说，真的是爬着到个一个个，说要给他洗澡才行，洗澡吹。出来了，我一会儿呢要给他出去买猫砂，最主要是这个吃的倒是无所谓，田园猫嘛，吃点饭也可以。但是拉臭臭呢，一定要有猫砂呀。那出来了，好好抓老鼠啊！家里好像有一个老鼠的。虽然呢，我条件也不好啊，但是呢，跟着我总比你出去流浪跟着别人好。像他这样，眼睛都看不见，很少有人能说是由始至终的去养它，不抛弃。好瘦啊，骨头都见了。慧慧说的这段时间没有空理它，喂呀也不到位，
照顾不到位，所以现在呢，腊月是很瘦，有很多跳蚤，慢慢来吧。